小小赛，你怎么还在床上躺着？马上要迟到了，快点起床了。妈妈，我不会穿袜子。妈妈不是教过你，你也学会了吗？我没有学会，穿袜子太难了。好了，快点起来上学去了。到了幼儿园。同学们，起床了。小小赛，你怎么还不起来？老师，我不会穿袜子。你们不许笑，小小赛过来，老师教你穿，这样这样再那样就穿好了，学会了没？没有。小小赛，你怎么这么笨，连袜子都不会穿？对呀对呀，你要好好练习了。哼，你们都会自己穿袜子吗？还嘲笑我。我三岁就学会自己穿袜子了。我们也是，虽然穿袜子很难学，但是多多练习就学会了。你们能学会，我肯定也能学会。小小赛自己穿好袜子了。妈妈，我已经长大了，我的同学都会自己穿袜子，我也会。鼓掌。